自动切。使用就是这么简单，然后的话，主要的关键就是压胶轮。大家好，现在教大家怎么调整 M-1000，怎么使用。首先装胶子。可以这样子直接出来，也可以把大花线取下来，然后直接按胶子出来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这一步很关键，就是压胶轮。胶子出来的时候要把压胶轮压低一点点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容易出现卷胶子之类的。然后把那个大盒装回去。这个是前进键，这个是调节长度的厘米键，这个是毫米键，这是前进，这是后退，这是回归20毫米的规格的，所以我们调好48毫米吧。这个是剪切键，按了直接剪切，这个是手动切的，按规格直接出来的手动切，每一遍出来就是48毫米左右。接下来是自动切。这里开关，向上面推上去，它就会自动切。使用就是这么简单。然后的话，主要的关键就是压胶轮一定要压低，胶子的出向口刚好对准刀盒的中间位置是最理想的，这样出来就不会被挡到，上刀片、下刀片都不会挡到，不会出现卷胶子。如果有些客户收到的时候，那些按键如果说有陷进去的，就是一般是快递被快递压到了。现在顺便教大家怎么样调整这些按键下陷的，或者就是说被面板给压到的。首先第一步要把刀盒取下来，第二步我们先关机了，第三步要找个1字的螺丝刀也行，或者其他东西，可以把这个按钮往上面翘一下。先松一下它，然后就可以往上面提了。提了之后，面板拧松，左右各2颗拧松，面板就等一下可以拿走了。现在面板就可以拿出来了，然后装回去的时候就是要对准，首先要这样倾斜进去，对准这2个边，然后按钮就我们可以重新做一下调节，把按钮弄平均一点，可以凸出来，然后装回去就可以了。有时候如果说快递它把面板或者按键给压下去了，我们可以重新松开，然后调整一下这些位置，然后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一般装回去就可以直接使用的了。调整 M-1000的使用方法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